研究结果显示，打鼾的声音越大，整晚出现的次数越多，被诊断出 OSA 的几率也越大，这是我们本来就可以预期的。不过有趣的是同样被诊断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，如果我们用40分贝当做一个临界点，大约有1/4的 OSA 病患一整个晚上呢，其实只有1/10的睡眠期间是会打鼾的，而且超过一半的 OSA 病患呢，他们也只有在30%以下的睡眠期间是会打鼾。如果以打鼾当作判断有没有 OSA 的依据，就很容易会成为漏网之鱼。而那些没有打鼾的睡眠呼吸中止事件，就是在相对安静的睡眠中，病患在呼吸暂停一段时间后，就会忽然大口吸气。即使家人有观察到这样的症状，常常也会以为病患只是在睡梦中做个深呼吸，就不会太在意。